请收看《卫星世界》，用体风水学传法讲座。和平国校的刘校长，咱各位里长，也咱的李会长，咱继续过来讲解一节风水学。咱后节咧，甲各位解答恁的问题。恁老少疑问，就是大众的问题。大众的问题，往往会照着恁的因缘来问真济问题。所以问题咧，伫世间咧，一箩筐，一人阿底咧，先生都算未了。所以这问题是共同的问题，唔啊，歹势啦，我会浪费代志，咱拢唔是有什么浪费代志，这是恁的自卑，照着恁的因缘，世间的真侪办法会当实现伫咱大家面头前。曾经我们一位信徒地主，我也是在办这个我们的工作的时候，老师很不好意思啦，我什么还是你说的，老师真不好意思啦，你说啦，你怎么不好意思，是这样啦，我的人你看我烟斗吗，我有啦，你烟斗烟斗真烟斗啦，比我还烟斗，老师你看我有人烟吗，我的人烟是 真好啊，但是要好善的，莫结恶缘啊！你结恶缘的时，你先背背未离啊，后世人还过来行啊。老师，你看我顶世人敢结恶缘无？好，我就知影伊啊。第一人的缘投，伊为着桃花病嘛，桃花嘛，桃花嘛，还着顶世人所结的恶缘落来吗？我老师啊，哪里我拄着我还是足好人，我行到倒位都做人缘的。我看有人会咧，先讲你这吼叫臭美啊，臭美未见效。人无插你，你干咧哭哭哭堆，你若知影我这行，我因为咧目眉毛细细，目眉毛细细，目睭细细啊。吼、哦，你真了讲你真缘投，一工行咧，照甲照迄个咧，你辛苦咋个样？有啦，我早就细行，你看。哎呦，我讲你吼、哦，一心，你有迄粒心，迄、那个一，一的心就是善心。咱的迄粒心诶，咱莫去用恶心、恶心、歹的心。所以咱人伫世间拢是有好姻缘，大家人甲人中间互相相尊重，互相相疼惜。咱莫有当时啊，为着我家己的厝。我只要我高兴，有什么不可以？咱大同关大理附近有一间厝，唔知在座是恁的，唔是我嘛唔知啦。哈、哦，一间厝咧，楼顶咧，起起伊就甲起一间，吼、哦，尖尖尖像棺材，前后光的哦。啊，就弄到对面去咧，结果对面死两个，就起了头前对面就车祸，死两个人，病病倒一倒。刚才问我紧来走，这个厝袂大咧。头前迄人，哈、哦，这种非常非常无道德。你莫讲有啊，厝我你甲管啥？如果厝我你甲管啥？我欢喜我咁样好啦。结果起像个啊，像个棺材咧，好紧个形安尼来，安尼你棺材形安尼。这样，咱唔要拆掉无？老师，赶紧去参观看下来，是代理。啊，是，这条都。立人高中附近了尔，好，结果咧，无偌久咧，
啊，就换家己主人家开始病到腰。所以心啊，一个正气的人的心，会当抵触到心念无正的人的心。咱正气的人虽然遇到灾难，无可奈何，咱也免去怨。好，各人各人因果。那么专家想尽办法，我起起来去伤害对方的事啊，足无道德个，到尾恶果爱家己去承受。所以各位啊，咱厝对面哈，咱专家起一挂阿哩不达的行，要甲咱伤的事，建议各位真简单，那么伤别人，保护自己，不伤害他人，帮助他人，安尼做挂件，医院的一块件都好啊。啊，伊个镜呢？啊，中个搭一个红纸，啥十块银红纸个搭嘞？选七一十五个中道士，啊，咱镜呢？咱就安尼吼，中道士嘞，你先个照一头，日头伫照，啊，照伫对面厝角嘛好，啊是电灯条嘛好，啊是壁刀嘛好，啊是这个乌脸头毛，你个照一下。就一时啊，你若袂着甲念南无阿弥陀佛，也是念南无观世音菩萨，或者念哈南无贵国神师王禅老祖，也是恁道太祖爷南无三太祖罗刹太祖，也是妈祖婆，恁厝拜什么神？也是阿门南无阿门，你个用安尼个方式是啥物？你只甲挂起，化义无形啊！就安尼，咱厝会较平安啊啦。所以这是一个妙法啦。咱免讲哦，我着爱来用画山海顶。啊，恁咱画当然山海顶可能我着不好啦。但是我清洗啊，老早嘞，伊讲咱免用较黑镜就好啊。啊，那山海顶嘞，上有效的嘞，来画上有效的嘞。你有去找张大千来画上有效？张大千啊，迄个画迄张图偌有价值的嘞。啊，或者张先生死啊，还翁星爷，你怎么办？镜头啊，上简单，镜反射，这是一里通万里铁，万法为这个心，为咱一点这个智慧。啊，所以咱厝脑拄着煞，咱用安尼破，用镜真有效。各位，咱现在社会已经有够乱，啊，咱因因果果冤冤债债有够多，咱厝内底的布置、厝内底的装潢、厝内底的设置非常的重要。咱厝内底咧，尤其房间内底色啦，你若分人啊色愈侪咧，这个家庭两阿母烧冤家的几率非常的高。因为咱目睭离卦，离为火，目睭所看的粉红的红的呢，粉红的内底伊就是大紫色、紫色、紫色，紫色内底就是木生火，木火通明，虽然有智慧，但是木火相生又贵生，咱目睭嘛离卦离火，目睭甲这个所看到穿入咱脑海内。只要是传到了，伊毋是去接落去呢。咱的神的冥王宫碰着那些，碰着那些，即个咱神的这所在呢，是一块薄有够薄，一块那是本片啊，是本片啊，薄啊，迄顶下无安尼啊。你经过逐工目睭诶所看咧，反射入去咧，对头壳心气，暗时会困袂去，暗时精神特别好，啊，暗时咧就开始红彩灯啊咧。好，都爱撞鬼贴嘛，要困。啊，太太咧，因为这来是愈暗时咧，因为伊目睭就是木火相生就变炎，暗时愈有精神，暗时精神咧，伊就爱找红西公灯、公西、公灯、公西，讲到尾这就困袂去，困袂去，疑神疑鬼，冤家咯，相怕咯，啊，就煞着离婚尔嘛，足简单嘛。所以各位啊，咱房间。这设置都是风水学啊啦！啊，咱这地主现在是经正数，
做反反恐安全科的科长。即摆都因为美国九一一的爆炸嘛，啊，世界拢爆炸，咱国家嘛有这恐怖预防的措施啊。所以警政署来成立一个新的科咧，吼、哦，恐怖预防恐怖安全科，啊，咱的科长咧，啊，咱郭科长啊，原来一直咱宜兰叫他叫做副局长，伫台中县咧做副局长，伊的部下警员咧，那话咧一定话要离婚咧，第一句，你的房间是毋拢分人诶？嘿啊，就副助理也在。很舒服喘嘞，哈哈哈！安尼俩，我系啊，要怎么办？等下改改掉，擦擦掉，壁胶啊，立雕，哇，这迄个咱普通的白色的，啊，变成嘞，你若拄结婚，罗曼蒂克，哎呀，换掉，换较浅色的，卖粉红色的，涂较红的，换掉，规景稳定嘞，盖得稳定嘞，来讲，都互助。我们不离婚了，我发觉我们老婆好可爱哦。啊，万一呢？你老婆的能把我娶来？哎呀，我不知道我的老公原来这么尽职个尽责，我都怀疑我老公不回来都有外遇。你看，做警察的家庭，吼、哦，实在因有够可怜的，有够自卑的。啊，暗时为着咱全民的安全去了巡街。太太厝有诶呢，未谅解，吼、哦，有诶都在想患得患失，甲目睭有关系。所以在伊任内呢，伊救过偌济个家庭。所以咱希望咱全国诶同胞，吼、哦，各位是无神地心，恁亲戚朋友嘛好，或者讲恁家己厝嘛好，若有房间呢，分红色诶，我建议恁尽量甲速速擦掉，家来会较和谐。哎，我们老会啊，我们老了没有关系。老阿婆了，七八十岁，哪里没有关系？每天吵，没有道理。我快八十岁了，老公还说我到外面偷看呀，好一种的啦。哎呦，是啊，那我怎么办？我得擦掉嘛，擦一擦嘛，擦掉嘛。老会八十多岁啊，那不行哎，那么我的青春活力都没有了嘞。八十外岁啊，化解青春活力啦！啊，摕老婆大声细声做花蟹童，你都青春活力嘛无呀啦！所以世间的百百样，易经都八万四千种的世间事，风水嘛是世间的八万四千种的事，哈、啊，咱拢伫内面。即本呢，我为什么无坐读读呢？因为我拢个写白话，恁等下，恁都唔参加，现在个等得不错啦。那么等不说啦，请你给寄倒转发，阿彪主持邮票我会阁寄转去给你，邮票钱我会寄转给你，因为一本凡是救一个家庭，凡是救一个庄，在大陆五年前，云梦山当去雕像的时啊，贵国先师王禅老祖云梦山，伫较早中原朝歌雕歌的所在呢，云梦山。我等下雕像的时啊，我炸一百本的过，啊一百本的因大陆唔好这个车发钱，结果因看了，哈，这个太好了，这不是迷信。那么有一位先生啊，伊摕一本非常欢喜，啊唔知打一个针呢，伊就等于针呢，等于个咧头头个，一个第二眼盖第二眼看，盖盖咧伊个针呢，迄一年大家都平安嘞，哦，伊足欢喜个啊。人家称呼嘛，大师啊，大师啊，啊，有一天伊的朋友咧，就甲借迄本册，借要去看，啊，借要去看咧，吼，啊，结果看看咧，甲呛去啊，甲呛去咧，甲骗工拍唔见咧啊，啊，伊就开始搁行，到尾啊，搁来看的是，搁来要爱这本书咧，我拄摕予中国，啊，就我载两百本去啊，去的时，咱想要予因咧。这官员去分的，结果因官员装傻，因个歹习惯装傻咪，好物件装傻咪，一本都无发出去。吼、哦，迄天呢，足济人来呢，目睭金箍箍，想讲要过来请呢，遐官员装傻咪。
我看你们，好嘅，我们会分的。你放心啊，师傅啊，我知，我看因未分啦，因要提伊给亲戚朋友做亲情啊啦。好无，这先生，我问你哪里来？用我行的，用我行，行过四个省，车坐咧，行车坐咧，为了要提这本书，但是我无啊。你看，所以这本书咧，会当救足侪人。我才会甲遵照《贵国先书》王禅老道，我这本书要去大陆，啊，那会方便的咧，家家户户那有咧，个人可，个人家来那平安，社会就和谐。咱人世间会去恶吧，家来到了未平安，生活无尊严，啊，就要抢要拍就来啊。那像大陆即咩啊？大家生活就要靠付出啊。要叫人拍了，即我上趟过大陆，去我们台商的工厂，因就打什么架，打什么仗，吃饱没有饭做，吃饱饭没有事做，这生活很好，还打什么仗？你看，啊，恁哪讲生活无好势只，哪像当时拿破仑，拍过这个山，有财产要分给恁，结果佮我分给恁，嘛无，迄套。在中国学的，哦，拿破仑啊，在中国学的，啊，叫我分开，无啊。若是你讲爱，大家家家和平安的事，我相信大家建立的尊严，家家和平安的事，建立一定会相疼爱。那我则遵照贵国先书，天下要天下要太平，家家和和生活是爱先安定。会当做偌济就算偌济，好，会当安那想一办法，用上简单的文字诶，好来做这，让大家会当改善家庭的生活。因为家庭离咱上亲近，每一工伫厝内底，咱伫阿底处处就入；每一工伫阿底生活，目睭所看，耳仔所听到诶，整个乱去啊，那么咱就乱。所以一间厝最基本的条件。咱厝向倒出去，别人向我的时，恁的正手就好平，好平绝对无洗衫机，啊，这个莫打抽水机、脱水机，也是普列斯加开一只。恁若像伫恁的好平，向倒的好平来在帮的呢，生理大经做个变色经，色经做个生做，用休困。恁若要做顺事，伫恁两平。所有的厝会震动的，你拢摆到恁的凉平，过去洗衫机啥，你拢放到凉平，只能到凉平的是，哩哩啦啦，哩哩啦啦是家来女性，因为凉爱动，好爱静。那么变数呢？现在各位建筑师的设计拢唔对，我昨下个南投建筑师设计，拜托你较好心咧。门外口门出哩，但最少化粉门放到门面头前。佮咪直直稀微直直冷个，化粪爱伫厝后个好平，迄上正确。啊，咱个厝内底个变数，凉平好平拢无要紧，是吧？化粪一定爱摆伫好平，你家来才会平安。你若摆凉平，囡仔较无智慧；摆伫中央，佫较无智慧。这是一定个法则。即摆建筑师。建设公司，你若要买个厝，啊，若起厝个，你就按起好；若要买厝个咧，你看第一先看现在变数化粪伫倒位，化粪当你问出去，就变数个是化粪个是啊。我建议你卖买，建设公司就改善啦，你免惊。哦，你卖买，可以，一改无改就袂使咧，一改开几万块，一样加卖三十万。所以就我建设公司，我恁。跳拢咪跳倒去，啊！你头前都明明知影都化粪，人知即摆伊就渐渐做个知啊，都无人敢买啊！你爱倒了啊！啊好，变成五百万，啊！你要开十万块，开来改协下去，那你看你个卖五百三万，卖得走，搁赚二十万，是毋是啊？你毋是要赚钱的问题，做一件足好的功德，做一个好功德。最近来派你当咧搞小人，
我看到真多呢，那门口出入便所的，转转渐渐，迄个精神负担拢来啊。好，就派你当搞笑人有够济。这个就是风水嘛，各位，咱也已经发生啊，咱厝发生免惊，会当改改，若袂当改，你莫讲啊，我倒袂变啊，袂别人诶，迄就无自卑啊。我教你方法，你要做三个月到半年中间，一定爱请人来抽一遍，抽抽诶啊盐啊，甲摔死五斤仔落，甲倒死五斤仔落，十斤嘛无要紧。啊，水果类是伊化学作用足奇怪，伊能化煞，化煞，你就是较平安，吼、哦，抽掉，吼、哦，啊，然后咧落一块盐，差不多上万半年抽一届，安尼就无要紧啦。那么别个无要紧啦，你阿摆只骨来抽咧啦，嗯，十八小用，我用八年、十年抽一届，我咧六个月抽一届，是毋是安尼？哦，所以这就是风水的法则嘛，风水法则嘛。咱啊，各位，咱吼后边国校附近咱的乡亲，啊，咱今日伫这所在兴隆，咱的刘校长会甲咱支持，啊，甲咱所有里长、咱的会长，啊，要咱的人安蒸馏水，咱的头家咧，下令咧，大家支持，啊，举办这个风水下工作发挥咧。咱不是跟他讲风水，讲到万法，都像咱副秘书长嘛，讲，今日办了啥，咱学校附近会较平安，千真万确。啊，咱虽然是只讲只，咱办一场真大真大发挥，唔是小小的发挥。啊，咱也希望讲，咱社会会和谐，咱国家会平安。那么社会和谐，国家平安呢？机关的建设足重要，机关、政府机关的建设，好，咱国家，比如讲总统府，迄建设当时日本时代啊，日本是真敖设计。日本对咱台湾啊，当时统治的时候有野心，希望中国呢。好、哦，要下了直直通知嘞，无想到天意不容。那么伊伫台湾的建设，甲伊贡献非常的大，尤其伫风水学、都市计划的规划，嗨呀，有够牛！咱台中市自我保有，乾坤庆顺，即安尼尔。自我保有嘞，皇帝运嘞，乾坤庆顺，三文不败。画落去，落去建设，落去规划。那么以后，民国以后呢，咱一个规划呢，干嘛拢清清菜菜？只要我高兴，有什么不可以？现在画一画，这段呢乱象直直造出来。日本虽然败了一个富强起来，我去日本参观因东京。好，各个所在重要的所在，因拢有重视着风水啊，所以日本战败后以后，伊的形成，伊嘛爱照着山川的灵气的道理，正爱照着山川的灵气来修行，所以日本的兴旺，除了努力打拼团结以外咧，天时、地利、天运占着真大真大的关系。好，咱时间的关系，到这就大了。我们加拿大的所有中华民族、中华儿女啊，我们今天啊非常荣幸，在2006年8月21日。啊，来到加拿大多伦多，啊，贵宝地，在这里，我们与续前生的缘，啊，这个续前生的缘一定有一个很深的意义，就从那一点新的念头开始。这个新的念头一开始，
像鲢鱼的啊，一直扩散扩散，有一点扩散到面，一直扩散到一个空间啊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在多伦多啊，台湾会馆这个地方哎，啊，我们以易经和风水学和人生的息息相关来讨论，将我36年的经验和印证提供给各位，我们所有的啊乡亲，我们所有的同胞们啊，这个缘分呢是无量劫几千年几万年以来我们所结的缘，这个也是我们缘集的道理。缘从一点开始，集呢缘的一直大无其外，细无其内，大大到无量无边的空间，满宇宙恒河沙数的星存都在缘和集之中。那么在无量空间大有其外细无其内之中，就是人生，人生也就是各位啊，你们所跳的所修炼的缘集舞啊。当我几年前啊听到缘集舞，听到这缘集舞这两个字，缘集，缘就是无极，缘无量空间，缘就是我们生命啊，活药，生命力最原始，而且从点到线到面到一个体，所以从点到线之间都是人生点点滴滴，就是我们所讲的人生是舞台啊。在台湾我们也有很多的信众弟子也在啊修缘集舞的这个法门，它是圆满的，它是心境是宽广的。像刚才我们啊世界日报的记者戴小姐啊，在啊办公室那边啊，她在访问啊，她说你对于各种宗教的啊见解怎么样？我说我没有排斥各种宗教，而且我对各种宗教非常的尊敬。天地立教，天地立宗，圣人立教，这个任何一个教都是圣人所体悟出来的真理。天地立宗，人顶着天，脚踩着地，人在天地之间有各种变化，人生酸甜苦辣，喜怒哀乐，贫富贵贱，生老病死，这些因缘法都是人。所以我们任何一个人没有资格去批评任何一个教派，像基督教、天主教的十字，这是多么慈悲的、多么伟大的教化人精神。耶稣他为所有的人民啊来接受这些苦难，到最后气不在了，他还是在看心呢，他还是叫我们要看心呢。若是没有那个心的话，任你什么教都没有用，所以心是至高无上的。那么我们佛教合掌以为实，合掌起来是实，也是在告诉我们那颗心。我们道家所包起来，儒家啊坐骑包起来都是死，
都是告诉我们的心。那么这个都没有圆满哦，缘寂它就圆满了。缘寂是那个点，好，那个缘，好，达到寂无限的空间，它就满了。所以有的人把说啊，跳圆寂舞，你要那运动，世上圆寂舞的精神，将整个中华民族、中华文化道统意。易经的易，一以贯之，过去现在未来，我们的生命就是缘和寂。那么无呢，就是整个人生的因缘果的缘字。所以各位啊，大家都从各地来到啊加拿大多伦多这里，我们是在续前生的缘。好，我们过去生有缘在这里，那我们在这里呢，以这个中华民族的文化义的道理来弘扬。啊，我跟张廖贵雄啊，跟他结了缘分已经24年，这个是缘和吉。从还没结缘以前，我相信我们过去生一定有续过很多的缘，所以这一生我们又续缘。那么到现在呢，已经24年，一个周期，24个方位。那我们是一个第一个周期而已，接下来还会一直一直一直扩展到无量无边的空间。这个都在哪里？都在这个缘字。所以我们在世间上，要圆满一件事情确实很不简单，我们要圆满我们的心，圆满我们的缘，也是很不简单啊。所以我跟张廖贵雄同样是在台中，我们续缘哦，到今天已经24年整。这24年之间，虽然他在加拿大这边啊，在发展他的事业，续他的缘，我在台湾啊，一直在弘扬中华文化、易经和风水和佛法、道法啊，我各种宗教的心法。那么其中一点是最重要的，是发觉我们在世间上有很多无奈的事情。即使一个人他很慈悲，他很行善的，但是呢，很多无奈。无奈在哪里？不平安。无奈在什么地点呢？就是事业不顺利。啊，无奈的事情太多太多太多，心里的心烦气躁的事情太多了。后来我研究的结果，违背一个缘，凡是违背义。易经易的大道理的时候，我们人生是灰与暗的，不是光明的。所以在整个中华民族，自从皇帝到孔子，到我们的孙中山先生，啊，将近头尾5000年，5000年之间呢，我们究竟呢，中华民族犯了什么样的烦恼？中华民族到底犯了什么样的天戒和戒条？不然为什么有3762次的大小战争？3762次的大小战争，正是非常恐怖的中华民族的无奈。啊，那个在《易经》在伏羲氏的时候，他已经画出来了我们那一个《易经》啊，那一个太极。一边的黑暗，所以我们的黑暗期有5000年，这是义，一以贯之，到现在来，好，5000年，未来5000年是要光明，那么光明呢，在哪里呢？就在我们的心。而第一次我看到我们圆寂舞的
啊，穿的法服，我很赞叹。你们上面这里是白色的，是光明的，下面的啊这一段呢是啊绿色的，啊这也是宝绿宝蓝色的，这是太极的另外一边。所以我们在圆寂舞的整个过程，从衣服法服的设计，已经符合的整个中华民族未来5000年是光明的。贵雄，你们设计这个法袍是不是根据这个法原则去设计的？哦，跟就这个老师鼓掌啊。啊，所以你们这圆寂舞就是圆满整个阴阳两极，超越了阴阳两极化这个修行法门。所以你们的修行方式，我看你们在啊跳圆寂舞的时候，在修炼圆寂舞的时候，我想到达摩大师他开示了外动内静，外面是动，内面是静的，这是圆寂舞的最高境界。外面跳了，满头是汗，啊，但是里面是永远是平静的，这是圆寂舞。所以在去年，啊，我们在台湾长基山修佛寺举办4个月的世界华人易经风水学养成班。4个月的时候，我看到我们张廖贵雄啊同修呢，啊，他带着我们所有的华人同修一起跳圆寂舞，表演啊这个人生最高的境界圆寂舞的时候，我发觉自己看外表动作一直在动，但是内在是那么的平静，这个就是心的境界啊。那从去年以后呢，我就希望啊张廖贵雄呢，他啊帮我研究一套维新养生功，维新养生功啊。结果到现在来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啊，好，他还没有好把这个功课交出来。不要怕，好，圆寂舞造场，圆寂舞是最高境界。啊，到最后来呢，啊，唯心万法唯心，啊，外动心不动，是最高境界。啊，我知道他呢，啊，都没有教给我，是在视线的外动心不动。好，啊，我也希望，啊，有朝一日的，啊，你将，啊，你这个在加拿大弘扬这些。啊，很好很好的啊心法呢，有一天也能在台湾继续再更弘扬更宽广。啊，虽然你在台湾啊弘扬了很多圆寂舞，啊，跟着你学习的也很多，啊，但是呢，啊，我也希望这圆寂舞能够带动整个在人世间，带动整个在世界上。若是世界上所有的人都能够来修行圆寂舞这个法门的时候，我相信天下一定太平，就不会有战争，有可能吗？所以在世间上，人生短短几十年，有各种方式能够到达心灵的世界，但是这么多年来，我从24年以来呢，啊，慢慢的修道以后，发觉人世间有各种方式要达到心灵的境界，但是家里的不平安，心里绝对不安宁，啊，事业的不和谐，心灵不安宁，社会的不和谐，各种各种的啊不和谐的，我们的心呢，确实是很难去，啊，去这个。安住这一颗不安的心。所以本人呢，啊，从民国72年开始呢，
我就开始行道，行道以后呢，我就以易经和风水的法则来为大众服务。期间呢，我发觉了很多很多人世间的无奈，都从于那一颗心，那个意，不了解明天究竟是怎么样，不了解未来的哈、这一件事情做下去了，是不是能够平安？哦，这个都大家每个人共同的无奈，包括治国也一样，啊，治一个家也一样，治一个身和心都一样，所以就是从原籍意。易经的易，易就是那个易，那个心开始。所以我积极的用易经跟十方结缘，啊，后来呢，我在11年前，等于12年前呢，开始传授易经和风水的法则。在这12年来，我在台湾弘扬易经风水，啊，传了这易经风水的妙法，所结的善缘呢。啊，将近有40几万的人之多，啊，这40几万人之多呢，我发觉呢，啊，一个人的家里不平安，事业不顺利呢，啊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，就是风水学，风水。也许有人说，哎呀，不要迷信风水。事实上你不要迷信风水，但是你已经在风水里面生活，任何一个脚步也离不开风与水，呼吸之间也离不开风与水，这是风水的重要。所以我积极的在台湾，凡是有缘需要好我帮忙了，我绝对不会推迟的去了解到做风水的重要。我发觉十家不平安，9家风水有问题，有九个家庭啊，不是喝酒的9家，有9个家庭呢，就是风水有问题。在2个月前呢，我到某一个家呢，在台北某一个家，啊，在那里呢，他全家里全部都心脏病。啊，他房子住在第23楼，啊，24楼上面呢，整栋大楼的空调系统，水啊，哈啦哈啦啦，那个水空调呢，啊，整栋呢30平里面都是空调系统的水，啊，空调系统水声从上由上而下来，由下来呢，脑神经就衰弱，脑神经衰弱睡不着，睡不着就紧张。胃就有问题，吃不好，胃有问题，有问题的心脏，每一个人心脏病。我到他家里去看，我说我到你楼上去看一下，到电梯间到最顶楼的，哇，不得了，你这个整个全家怎么去买到全部都是那个冷却水塔的系统，难怪全家心脏病。连生出来的小孩子也都是心脏病，全家7个人，7个心脏病。我要他您赶快搬走，他说师父啊，我搬不了，我没有钱，我所有的钱呢都去吃药了。那你怎么办？也没有钱可以搬走了。我说你一个月这个药钱多少？他说我赚钱一个月6万多，我老婆赚钱3万多，孩子4万多，每个月都在吃药。我说很简单嘛，山不转路转嘛，路不转人转嘛，人闹跑嘛，你去我租一个房子就好了吗？去外面租了公寓，那不是好了？他说对呀，叔，我以前都不相信风水，我现在信了。现在信了，你又跑不了了，怎么办？所以很多人呢、啊，就是无奈的事情很多。我说你赶快搬，在差不多半个月，我还没来到这里以前呢，好，半个月前呢，他说叔，我搬走了，我去租个公寓，好，1个月16000，啊，那么你吃药吃10几万，
那你去一万六不是更便宜吗？我现在有没有在吃药？好像忘了呢，好像忘了，没有再去拿药，一直好起来，这个就是风水的法则哎。所以你可以不相信风水，但是我们在风水里面受到风与水的感应。好，因为我们是天地之间一个小小分子而已，尘埃而已。这个小小尘埃呢，你怎么样逃，逃不过风与水。这个我在台湾印证了那么多那么多的经验，所以我去年和前年在台湾举办华人班的时候，张廖贵雄和他的太太呢，夫妻两位到了宣武市，我希望他将所学的回到加拿大来，绝对不能吝啬。知道了，知而不讲，不迟也；不知而讲，无智也。结果他都懂了。我说：“你最好回到多伦多来，跟有一些有缘的我们的同胞乡亲，为他们指点一些不必要的烦恼。”